你好，我是你的运维课老师 Jason。本课时我们讲解关于 Nginx 的配置优化内容。相信你对 Nginx 一定并不陌生，它是一款轻量级、开源的外部服务和代理程序。在 Nginx 出来之前，市场上主要有两款主流的外部服务，一款是 Windows 上的 IS， 另外一款呢则是 Linux 上的 Apache。而 Nginx 诞生以后，其轻量化、支持高并发等特性，逐步蚕食了这两款外部服务的市场份额。目前，国内大量的企业早已广泛的使用 Nginx。那既然 Nginx 使用这么广泛，那么我们在运维工作中如何对其进行优化和配置，便成为了重中之重。在学习如何优化和配置 Nginx 之前，我们需要提前掌握一些基础知识，包括熟悉 Linux 的基础操作，了解 Nginx 的安装和基础配置，对 HTTP 请求过程有一定的了解。接下来在课程中会涉及到以上3个知识点内容，但不会像初学那样来面面俱到的讲，所以希望你遇到问题时再回来参考这3个方面，提前巩固基础知识。Nginx 的优化这个课时主要分为2个部分来讲，第一部分是基础配置优化，另外一部分是对缓存的配置优化。本课时我们主要来讲解基础配置的优化部分。那 Nginx 的基础配置优化部分主要包括了 CPU 的亲和性优化，然后 Nginx 的模型优化，Nginx 的传输方式优化， Nginx 的文件压缩优化。那 Nginx 用于普通的绝大部分外部服务时，这些优化场景都是需要了解的。那么首先来介绍的是 Nginx 的 CPU 亲和性。所谓 CPU 亲和性是做什么的呢？现在 CPU 通常是多核的，并可以通过超线程的方式来虚拟更多核数。那 CPU 亲和力就是为多核 CPU 需要做到让 Nginx 服务充分的配合而提高性能。Nginx 运行时默认会启用一个 master 进程和多个 work 进程。work 进程会负责处理请求，如果 work 进程在多核 CPU 中发生频繁的调度，就会损耗性能。在这种情况下，我们希望尽量减少这种频繁的调度，让每一个 Nginx 的 work 线程都能够固定到一个 CPU 核心上，所以我们就需要配置 Nginx 的 CPU 亲和性来解决这个问题。接下来讲一下具体的配置方式。那由于 Nginx CPU 亲和性配置本身有多套配置方案，这里推荐你直接将配置项设置成 Auto， 即采用了 Nginx 推荐的 CPU 绑合策略这种方式。那另外一种方式呢，就是做手动绑定，将 work 线程数量和 CPU 的核心数一一做手动的方式设置。那我们设置为 Auto，Nginx 会自动识别并按照推荐的策略方式来分配 work 线程和 CPU 核心。如图所示，我们看到 CPU 的核心呢有8个，分别为 CPU 0到 CPU 7。如果我们设置为 Auto 后，那么 Nginx 会将8个 work 线程一对一的按照推荐的策略进行绑定，这样避免了 CPU 频繁对 work 进程的调度，从而降低了 CPU 的损耗。Nginx 第2个基础配置优化项是 I/O 事件流模型。我们经常可以看到 Nginx 下面有 Events 配置模块中的一个默认设置 Use ePUR， 那它表示 Nginx 使用的 ePUR 这个 I/O 事件流模型。那么为什么 Nginx 会选择用 ePUR 这个模型呢？这里的原因是因为 ePUR 有一些得天独厚的优势，那我们来详细讲解一下。首先呢，我们要知道 Linux 系统下一切皆文件这个概念。比如我打开一个设备，它会便产生一个文件描述符。那在产生一个进程时，这个进程便需要一个进程的描述符。所以 Nginx 处理请求的时候也是一样的道理，每一个请求都会产生处理请求的文件描述符。其次的一个概念呢，是 Nginx 处理大规模请求的时候，为了提高并发效率，需要采用异步非阻塞的模型。这又和 ePUR 有什么关系呢？ ePUR 本身就是以异步非阻塞的模型来处理请求流中的事件流。这里还需要注意一点是，并不是所有的 Linux 操作系统都可以使用 ePUR 模型，它是在内核 2.6 版本以后提出的。早期内核使用的是 Select 或 PUR 模型。 Select 模型相比 ePUR 模型性能要低很多，有经验的运维同学一定会深有体会。那通过上面的背景铺垫，我们再来详细介绍一下
ePUR 相比 Select 模型到底具备哪一些优势。首先 ePUR 模型是线程安全的， ePUR 相比 Select 模型调用 FD 文件描述符时使用了 mmap 的这种共享用户和内存的空间这种方式，从而提高效率。那 ePUR 模型呢是基于事件驱动的，相比 Select 需要扫描整个文件描述符的状态， ePUR 基于事件驱动，避免了频繁的扫描文件描述符，可以直接调用 callback 的回调函数，这样呢效率更高。那取消了 Select 模型里面对单个进程监视文件描述符存在的一个最大限制的一个数量是1024。如果你有使用过早期的 Apache 版本，它默认使用的是 Select 模型，那当请求超过1000以后会出现延迟或者请求错误，而改用 Nginx 的话，性能会得到一些明显的改善。另外补充一下，在 Events 配置中还涉及到一个优化的地方，就是 Work Connections， 这个也是在 Events 来进行设置的。通过上面的学习，我们知道了 Work 线程的作用。那每一个 Work 线程所支持的连接是有限的，这里默认会设置成1024。而我们在处理高并发的场景时，单个 Work 线程如果设置成1024的话，往往偏低，所以这里建议你将 Work Connections 调大一些。那你可以参考实际业务所需要 Nginx 来处理的最大峰值请求来设置这个值。第三个基础配置优化项是零拷贝。所谓零拷贝的配置是在 Nginx 中的 HTTP 配置模块中添加了一个 sendFile 等于 on 这个配置项，它便是零拷贝了。所谓零拷贝不代表不拷贝文件了，而是说的它把文件从内核态到用户态做到了零拷贝这种方式。如图所示，我们先来看一下没有零拷贝时文件的传输是什么样子的。首先 Nginx 在传输文件时会将文件传入到操作系统内核态的 buffer cache， 然后传递到操作系统的上一层用户态，经过用户态的 buffer cache 再传回内核态中，最后呢通过 socket 将文件传输转发出去。这个时候你会发现一个问题，对静态文件这种类型的文件时，不需要流转到用户态，直接通过内核态效率更高，所以这个时候就需要用 Nginx 中开启 sendFile 这个配置，这样静态文件就可以通过红色的路径在内核态中完成转发，而不用再绕到用户态，这样提高了效率。Nginx 基础配置优化项最后一项是文件压缩，我们希望做到 Nginx 服务端往客户端发送的数据越小越好，那占用的延迟呢越低越好，这样呢用户的体验呢也会更好。所以往往我们在代理或者在 Nginx 中设置文件压缩的配置，主要通过 gzip 这种方式来进行。那它的主要设置项呢如下： gzip on 负责打开后端的压缩功能， gzip buffer 那它表示的是 Nginx 在处理压缩文件时所分配的内存空间。那 gzip 后面的这个 level 表示 Nginx 在处理压缩时它的压缩等级。通常来说，压缩等级越高，那它的压缩比呢就越大，但并不是说文件的压缩比越大越好，还是需要根据实际情况来做。那比如说压缩比太大，那会影响到服务端的性能；压缩比太小，又会见不到效果。所以一般来说，推荐你设置为6，这个比较合适。gzip HTTP version 1.1， 那它表示只对 HTTP 1.1 版本的协议进行这个文件的压缩。那 gzip mini length 这个表示的是只有大于最小的256字节的长度才会进行压缩，如果小于该长度就不会进行压缩了。那下面这个配置优化项呢，代表 Nginx 作为反向代理服务时，它会根据后端返回的信息来进行一些 gzip 的压缩策略。那 gzip value on 那它表示的是否发送这个 value 的这个头，那也就是实现了通知接收方，那服务端已经做了 gzip 压缩。最后两项表示的是 gzip 的压缩类型及是否关闭当客户端使用 IE6 浏览器请求过来的这个压缩功能。以上就是对文件压缩的典型配置了，你可以根据实际情况在细节上再进行一些调整。好了，今天的内容就讲完了，下一个课时我们将讲解关于缓存的配置优化项。那谢谢大家。